好，来看到有一家呢，在这个改装赛车界颇有知名度的车讯杂志，在本周二呢，在网站上张贴了这样的一段呢，这影片叫《山路甩尾》，而结果惹出了争议啊。因为影片当中看这个车手呢，高速疾驶在蜿蜒的山路啊，看到这个画面，突然弯道前，滴的一声啊，近90度急转，而这个车尾呢，甩出了一片烟雾啊，车辆也跨越双黄线，还甩向对向的车道。当时很多车友说啊，这讨论叫好，说好刺激啊。但是也有网友投诉说，你明明是一个杂志。是应该是一个社会公器，怎么会有这样的一个行为？不过呢，后来杂志社解释说，为了要示范山路安全驾驶方式，才会拍摄这个影片哦。而这个新北市这个警局交通大队也说，这驾驶已经涉及了公共危险罪了，已经呢拿到影片了，就等着开罚了。